的莫拉，心给那拉铁松，莫拉的莫拉，心给那拉铁松，心给那给你们。空一浪过我。今天我们不论是先弄风马机纱巾，然后呢修阴功的，那个风马机绑的需要一定点时间，因为这样子的时候，我们先等一下开始修法。今天我们所修的是四节阴功，为什么呢？做四节阴功呢？当初那个西藏的三眼师冲建的时候，就是恳请西瓦做国王松建刚不松建了，白天人工做了那个地神啊、山神啊，还都不满意的时候，白天弄好，晚上就踩脚了，就变成原来的地一样。后来那个时候呢，就是那个恳请西瓦做执意我们宋正刚至宋就进了，只以邀请莲花生大师，然后呢那个就是山神啊、地神啊那些屈服，然后呢这样的比较好。因为这个的关系呢，就是我们的那个西藏的法王至宋就进邀请莲花生大师，西藏或者是全世界的那些就是鬼神、山神、地神都是屈服了，屈服完了就是冲建那个三眼寺，三眼寺冲建的时候就是那个建得非常快，白天人的工作，晚上是神啊、山神、地神啊帮忙建，建得非常快，建好的时候就是那个今天的时间，那个时候莲花生大师建好那个三眼寺，建好了就是那个所有的感谢那些世界全世界的山神、地神，就是弄了一个阴功。因为这个时候呢，莲花生大师当时弄的时候就是全世界的山神地神了，因为这样子的时候，我们台湾的山上的神也是那个时候一定有那个参加过了，因为这样子的时候，这个叫那一次就是莲花生大师弄了世界阴功后，就是明一年，就是今天的5月15日是就是在西藏各地方就每个山神都是会弄那个阴功。因为这个是就是我们常常讲的是世界阴功日，因为我们这个是今年是第8次了，刚开始我们也是参加其他的，后来就是我们自己办了。因为有时候人家说这个世界阴功是要配合礼拜天礼拜日了，我说这个不要了，就是固定我们礼拜天也好，礼拜怎么样的日子我们就坐着，就是佛法的时间，就是我们5月15日是我们明年都有办那个世界阴功了。因为今年是刚好我们也是遇到一个礼拜天，因为这个的来龙是这样子来的，因为我们也是趁这个机会，我们也是参加供世界阴功，西藏各省各地，我们真正来说修莲社的人来说，应该是那个莲花师大师弄了这个，我们就是也是有要这个办世界阴功是非常殊胜的一个了，一年里面是只有一天的，因为这个是一年当中非常殊胜的一个日子。我也时间也刚好，就我们开始先修法，那个他们绑好红马旗，就我们再来红马旗的纱巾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法会正式开始哈，大众请起立。恭请竹奔阿瑟黎拉玛上法座。波拉的摩拉，心给那拉铁松。波拉的摩拉，心给那拉铁松。心给那给你们。空一浪过我。